大家好，我叫韩天，我来自云林斗六的维多利亚实验高中，是十年级升十一年级，也就是16岁。这是我第一次参加这种在台北的营队，而且是那种教人际关系，我觉得这种营队很特别。我来参加这个营队是因为我两个姐姐都参加过，她们两个本来也是那种很害羞不敢跟别人交流的人，可是她们参加完之后就是真的有所改变，她们也推荐我来，我就来了。我觉得这个营队就是老讲师也很厉害啊，然后同学们我们之间的默契或是就是感情也都很好，我真的推荐就是大家来参加这个营队。还有一点就是我想要特别要说，就是我昨天回去家里的时候跟我姐姐吵了一架，可重点是我以前吵架都是就是感性的吵架，就是靠就是不管是大吼大叫这些去跟我姐姐吵，可是就是卡内基有教一个叫力，就是压力下的沟通，我昨天就是理性的跟我姐姐讲话，没有跟她吵，然后她就辩不赢我了，她都说你还是真的有学到东西嘛，就真的蛮欣慰的，虽然到最后我还是输了，可是还是真的蛮推荐大家来的，这真的蛮有用的。然后也很感谢 TVBS 给我们这个机会来就是体验当下主播的感觉，还有主播的辛苦。